这种蝴蝶是动物界最出色的骗术大师，你可能无法相信，它们竟然能够诱骗蚂蚁来喂养自己。蓝闪蝶的生长过程十分古怪，蝶妈妈在受孕后会将卵产在地鱼上，孩子一出生，蝶妈妈就会马上离开这里，她完全不必担心孩子的未来，因为它们一族有着独特的生存方式，被留下的卵孵化后会变成毛毛虫，这时候虫宝宝就会发挥它的骗术，它浑身上下散发出蚂蚁幼虫的味道，吸引蚂蚁前来观察。虽然体型与蚂蚁格格不入，但虫宝宝还是凭借着气味骗到了蚂蚁，蚂蚁将虫宝宝搬回蚁穴，精心伺候，整整1个冬季，虫宝宝就在这里混吃混喝，它的体型不断变大，颜色也从原来的紫色变成白色。虽然很不对劲，但蚂蚁丝毫没有注意到这只体型庞大的幼虫与众不同。直到来年春天，虫宝宝开始变形，破茧而出。一旦破茧，它的味觉伪装也随之失效，它必须马上离开这里，否则会被愤怒的蚁群撕成碎片。它爬出洞穴，慢慢展开了翅膀，最终这个骗子逃到了外面。受到欺骗的蚂蚁想上前理论，可看到骗子那庞大的身体时，想想还是算了吧，要是被吃了，那就划不来了。在动物界里，并非所有动物都像蓝闪蝶那样生完孩子就跑。雌性原羊是动物界最负责任的母亲之一，它们在孩子的教育方面可谓是无微不至。